如果你的咳嗽已经拖了超过3个礼拜，那在医学上，就很有可能被叫做慢性咳嗽了。这时候它就不只是一般的小感冒哦，更像是一个身体给你的信号，需要我们好好来解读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当个小侦探，调查开始。首先我们先来看看嫌疑犯的名单，这些是最大宗、最常见，也相对来说比较不用那么担心的原因。好，画面上这5个就是我们的头号嫌疑犯啦。你看哦，有很烦的鼻涕倒流、胃酸的问题，甚至还有一个你可能完全没想过的，就是你平常在吃的药。这些都可能是让你咳不停的幕后黑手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最大咖的嫌疑犯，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症候群。讲白话一点，就是我们常讲的鼻涕倒流啦。这很好理解，你想想看，鼻水、鼻涕没有乖乖的从前面流出来，反而往后面倒流到你的喉咙，喉咙被刺激到了，身体最直接的反应当然就是把它咳掉。这真的是最普遍的原因了。再来这个元凶，我觉得可以叫他沉默的杀手。很多人都以为胃食道逆流一定会有那种火烧心的感觉，对不对？其实真的不一定。有研究发现，有高达75%因为胃食道逆流而慢性咳嗽的人，根本就没有火烧心的症状。胃酸就是这样偷偷的一点一点的跑到喉咙，一直刺激你，让你咳个不停。你可能完全没想到，原来问题是出在我的胃。再来这个，哇，这个真的超多人会忽略。如果你或你家里的长辈有在吃一种很常见的降血压药，特别是叫做 AC 抑制剂这一类的那种恼人的干咳，真的很有可能就是药的副作用。这个线索真的非常重要，但也很常被大家忽略掉。好的，我们刚刚盘点完最常见的几个嫌疑犯，但现在呢，我们要进入调查的关键时刻了。到底出现哪些警讯才代表你的咳嗽已经不是很烦而已，而是身体在跟你说，该去找医生好好聊聊了的信号？接下来这部分大家真的要特别注意听哦，这些是身体发出的危险信号，绝对不能开玩笑，不能轻忽。好，画面上的这几个症状，每一个都是身体发出的红色警报，不管是咳出血丝或血块，体重没特别减肥却一直掉，晚上睡觉会满身大汗，声音突然变沙哑，或是人一躺平就觉得喘不过气，只要有这些状况，都不要再等了，这不是自己能处理的情况。所以为什么要这么紧张？因为这些红色警报，它可能指向一些比较严重的问题，像是肺结核这种感染，甚至是肺癌，或是心脏功能出状况。我们讲这些不是要吓大家，而是要提醒你及早就医，早期发现，真的非常重要。知道了这些危险信号，你可能会想说，那我如果去看医生，医生会对我做什么啊？别担心，接下来我们就来解密一下，医生是怎么样像侦探办案一样，一步一步帮你找出咳嗽背后的真凶。其实医生的调查是很有逻辑的。第一步，他一定会问得非常详细，像是你的症状啊、生活习惯啊、有没有在吃什么药。接着呢，可能会先安排一个最基本的胸部 X 光，做个初步的筛检。如果还需要更多线索，那可能就会做肺功能测试，或是更精密的电脑断层扫描。就是这样一个由浅入深、由简入繁的过程，来确保诊断的准确性。好，抓到凶手之后，当然就是要解决问题啦。好消息是，大部分的慢性咳嗽，只要找对原因，我们都有相对应的解决方法。你看，这个表格就很清楚了，完全是对症下药。比方说，如果是鼻涕倒流，那可能就会用抗组织胺或鼻喷剂；如果是气喘，那吸入型的药物就很重要。那胃食道逆流呢，就要从饮食跟药物2方面下手。至于抽烟引起的支气管炎，那最重要的第一步永远都是一样的，就是戒烟。还记不记得我们前面讲到的那个降血压药？如果最后发现凶手真的是他的话，那解决方法其实很简单哦。
医生通常可以帮你换成另一类叫做 ARB 的药物。这两种药降血压的效果很像，但是好处是新的这一种通常就不会让你咳了。你看是不是一个很简单但效果很好的调整？当然啦，除了靠医生，我们自己其实也可以做很多事来帮忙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有哪些方法可以让你拿回主导权，主动出击。这几点大家可以笔记一下，当做你的行动计划。比方说，写个咳嗽日记，记录一下什么时候咳得特别厉害，这样你跟医生都能更快找到规律。或者管理一下家里的环境，调整睡前的饮食习惯，这些都能直接改善症状哦。还有啊，打疫苗也是很重要的预防，每一样都是你能为自己健康多做的一点努力。